绑了一个又一个，1、2、3、4、5、6个，连小孩都欺负，我打不死你！考了一个又一个，5、6、7、8、9、10个，就知道欺负小孩，屁本事没有。嘿嘿嘿嘿，装了一个又一个，集齐成千上万个。本大爷都做好事了，你还敢干坏事？我知道很多人不喜欢我，也不会给我光，我真的很丑，很多人都嫌弃我，认为我的照片很丑。